哇，好多奥特曼卡片呀！啊，签名卡希尔巴贡，查尔卡赛罗奥特曼，黑钻卡泽塔奥特曼，这么稀有的卡，老板多少钱一张啊？不贵不贵，不贵是多少钱？是啊是啊，看在你们是小孩的份上，给你们打个一折。哇，还打折？原价6666元一张，现在给你们打一折，666元给你们啦。666元，怎么会有这么贵的卡？你怎么不去抢呢？怎么说话呢？本店诚信经营，童叟无欺，买不起呀！快说，这些卡牌好想要啊！可是没这么多钱呀。哎呀，没事，咱们可以自己制造奥特曼卡牌呀。啊？怎么制造卡呀？还自己制造卡，天真！给你们看个宝贝，百变能量骷髅牌。变能量，变换卡，变奥特曼卡牌制造机。没错，有了它，咱们想要什么卡就有什么卡。哇，想要多少就有多少。哇，可是豆豆，你这制造机怎么用啊？这个就需要你们帮忙啦。什么忙？要跟我去 M78星云请奥特曼当模特就行啦。啊， M78星云，没错，走吧。区就可以啦。拍摄完毕，卡片合成中。哇！啊，是一张佐菲的签名卡，还真的印出来了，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可以，我也来印一张。我想要一个贝利亚的，希望能出好卡。拍摄完毕，卡片合成中。哇！是贝利亚的卡尔卡，我抽了那么久的卡，还从来没有碰到过呢。啊，谢谢你啊豆豆，圆了我的梦想。哎呀，都是小意思啦，是不是该我了？该你了，想要什么卡？我就要个欧布的吧。拍摄完毕，卡片合成中。哇，出来了，是黑钻卡欧布奥特曼。怎么样，满意吗？满意，太满意了。那还等什么？还有这么多奥特曼呢。赶紧一卡。哇，这些稀有卡都是我梦寐以求没有的卡呀。是啊，这下你满足我了。你们满足了，我还没满足。怎么了？找了半天没有雷欧啊，我想雷欧的稀有卡。啊，这些模特里面没有雷欧吗？没有，找半天都没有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想起什么了？雷欧不在 M78星云。啊，怪不得没把他带回来。那他在哪个星云啊？不知道啊。土豆，我也不知道啊。